影片之前提醒你，热点网站有更多内容哦。在中国跨境重拳出击，果敢同盟军在同一时刻一番武装进攻清剿之后呢，缅北当地的电诈园区可以说是几乎已经被一锅端，缅北电诈大本营被炸开了锅，大批的电诈人员立刻像孤魂野鬼般纷纷外逃，而缅甸执法当局也不敢怠慢，加速将大批的中国籍电诈人员遣返回中国。由于这些中国籍电诈人员人数实在太多，大规模遣返回中国的场面成了一个奇观，被中国网民形容这简直就像是电诈分子的春运，而中缅边界的中国监狱也立刻爆仓。有网民呢更是调侃，大批到缅北创业的老板如今是衣锦还乡，依靠警察回乡，而接下来就要在监狱中锦衣玉食了。在中国的雷厉出击下，原本在缅北操控电诈行业的五大家族中，明家已经被彻底覆灭，就连势力最大的白家也撑不住倒台了。至于其他家族则是逃亡的逃亡，投降的投降，纷纷清空自家的电诈园区。据报道呢，单单从十月中到十一月时候，中国从缅北接收的电诈人员就有近7000名，最近几天的人数更多，甚至可能达到了10几20万人。中国全国警察可以说是忙翻了天。过去几天呢，中国多个火车站和车站陆续出现了警队押解大批缅北电诈分子回国的壮观场面，押送人群中有男有女，而中国武装警察则是真枪实弹在一旁严加看守。这些从缅北押解回国的电诈嫌犯会先被集中在位于中缅边境的云南，之后呢再由全国各省警察前来认领，确定户籍之后各自押送回家乡统一关押。据报道呢，中国警方为了从缅北地区将人押解回吉林长春，又是坐大巴车又是乘坐火车，全程耗时近70个小时，行程长达4900多公里。即使长途跋涉动员大批警力，也非要将这些电诈罪犯抓捕归案不可，可见中国政府这一次打击电诈罪犯的决心。中国警方也放话，中国境外不是法外之地，犯罪必将严惩，即使逃到天涯海角，中国政府也必定会将这些罪犯绳之于法。中国出重拳跨境打击，加上果敢同盟军的清剿行动势如破竹，原先在缅北权势滔天的五大家族的电诈园区可说是已经全被捣毁，之前神秘诡异的电诈园区大门纷纷打开，缅甸执法当局也不敢再怠慢，火速将大批大批的中国籍电诈人员遣返回中国。过去几天陆续有网友拍到中国各地和缅北地区接壤的火车站迎来了电诈人员的返乡高峰，人数之多规模之大比春运的盛况有过之而无不及。中国媒体安徽商报早前上载的一段影片显示，高铁上的整节车厢全都坐满了被押解回国的电诈人员，而在云南昆明火车站，有网友拍到大批警员押解缅北电诈人员坐火车的视频，长长的人龙几乎快看不到队伍的尽头。在安徽合肥及芜湖的火车站也出现同样场景，只见嫌犯个个戴着黑色头套，穿着荧光背心，在中国武装警察们的押解下排列整齐地走上手扶梯，就连空旷的车站空地也被挤满了电诈人员，大家个个双手被束缚在背后整齐排列，周边还有不少持枪军人严加看管，场面壮观。据说这一波从缅北押解回中国的电诈人员数量已经突破万人，中国警方更是放话警告，在国外为非作歹的国民别以为在中国境外犯罪中国政府就鞭长莫及，即使跑到天涯海角也都会将之绳之于法。对于高薪招聘的这种陷阱，尤其到境外从事电诈工作的，大家一定要擦亮双眼，境外不是法外之地，犯罪必将严惩。随着大批中国籍电诈犯从缅北被遣返回中国，他们接下来会面对什么样的下场呢？这么一大批人，中国政府会如何处置他们呢？
那根据报道，中国警方呢会对这些回国的电诈犯进行严格的审核流程，按照犯罪的严重程度来进行相应处理。涉案严重者将面临行政拘留或者刑事拘留，拘留时间通常是30天。30天之后呢，一些涉及情节较为严重的嫌犯则会移交给检察院进行更深入的调查审理。